你说你不相信真心，我只是想让你相信而已。我本来就没想过什么以后，我也不相信这个世上有什么真心，我不会跟你走的。看清今日你我早一天一样一天，揽月呀，乔公子来接你了，说要见你回乔府。你说你不信真心，那你去信他。我谁都不信，我只信我自己。这些人都是你杀的。对，我不但要杀了他，我还要把这里全都烧光，我们全家的男女皆被斩首，女眷流放为奴，都是拜他们乔家所赐。公衙离乔府不过一条街的距离，不消半刻就会有大批的衙役赶过来。走，快走。为什么？你说你不相信真心，我只是想让你相信而已。我赌你会不会把我记在心里。别傻，谁会把你记在心上？忘了也没关系，我会等你，总会找到你，到时候把恩怨好好算清楚。